他们都认定我是刀河王，那我就叫刀河好了。刀河王，传说中的刀河王，就是那个刀河王。荣耀世界排行榜，我的位置在这儿。不同层次的传承者会归类在不同的排行榜，7重最高。七剑王，按照战斗胜利失败次数进行排名，赢的可以得到荣耀点，100荣耀点就能兑换额外的传承机会。先前与你一战，甚是畅快，日后可多多切磋。广场上有数千万传承者，而鸿蒙这边竟然才有1000多人。这里！就是他，刀河王现在风头正盛，机械族、妖族悬赏早已公开，要是把他打得满地找牙，定能声名大振。七剑王，那个团体是北疆联盟。虽说都是些弱小普通族群聚集，实力不如我们鸿蒙，但祖神教发放的传承令分散在宇宙各地，他们族群多疆域分散，来的人也就多。那北疆联盟就爱嚼舌根，别理他们。荣耀点珍贵，大家本就谨慎，极少发出妖战信。他们还因为嫉妒，总挑唆其他族群别接受人族的妖战，可烦了。看什么呢？我收到了很多妖战信。也对，你的名气实在太大，不服气的天才会有很多，你恐怕能收到上千封吧。已经超过6万封了。什么？刀河王一个界主，单靠法则感悟秘法，根本不可能击杀蜂王极限。是啊，肯定是有至宝或奇异技艺，但在荣耀世界中对战，所有人都使用同样强度的神体，兵器装备也只能在荣耀世界内选择。他的那些宝贝在这儿可派不上用场。妖战，我要好好蹂躏那传说中的刀河王。你可要慎重，一旦接战就不能反悔了。他们都是来自各族的绝世天才，大部分都自创了巅峰绝学，有几个甚至创出了究极绝学。如果输了，需要等1纪元才能有新的一荣耀点。究极绝学，我自创巅峰绝学就已经令混沌城主老师称赞了。刀河王，我帕厄卡芬四王向你挑战，你敢不敢去？年纪这么大，靠的不过是诸多技具吗？刀河王有实力就跟我赌3荣耀点。刀河王，刀河王。太妙了！哦，那新来的人类竟然接下了62万多场妖战，这倒是紫荆岛未曾有过的趋势。如此强横的神体，太棒了！我还没成为不朽，就能在这儿使用10万倍界主之力的神体战斗。刀河王，可就是个没有宝物加持的界主，真是没用。
我去会会他。热身完毕，接下来第2战，受死吧！又一个送荣耀点的来了。可恶，我也得给他送荣耀点了。不靠任何外在条件，一名界主能站在3重传承者之巅，我算是服了。没想到他能做到这种程度。祖神教这次得给人族培养出个超级强者了。不过，后续针对罗峰的暗杀行动，怕是会越发疯狂。这刀后王绝不能留，他若成为宇宙尊者，必将拥有宇宙之主的实力，到时可比无法复活的宇宙之主威胁还要大。我们妖族的附庸族群，在祖神教接受传承的有谁？少时尊者现为5重传承者。我们狱卒地处边陲，不如先坐山观虎斗。那占着核心疆域的4大族群，自会演绎出好戏。将刀河王列入优先击杀的人族名单，选一个合适的时机。是，我主。父神，即刻铲除人类刀河王。是。空万族绝光，拜见虫族女皇。看遍我虫族联盟，以绝光尊者最为合适。孔万族擅长灵魂控制，被极光湖湮灭造成的损失，等你复活后，联盟都会弥补。最好灵魂控制那刀河王，绝了人类逆转时空复活他的可能。控制不了，就当即击杀。结束了。你的荣耀点已经超过了61万，100荣耀点就能兑换1次珍贵的传承机会，真是收获颇丰啊！怎么还没出来？可恶的人类，真是胆小！我在钻研兽神之道的同时，与那62万场战斗不断验证。如今，我的兽神之道已经接近第3重圆满。空间法则感悟也水涨船高。现在，地球人本尊、金角巨兽都能施展瞬移。不过，空间法则的封锁和绞杀方面还得再参悟。该出去接受新一轮的兽神传承了。
尊者只为你一个界主，你该骄傲了。好吧。是妖族阵营的赵氏尊者。我先观察一下。想控制我为奴仆，做梦！什么？他的灵魂防御竟如此强大，那就去死吧！是赵氏尊者和罗峰的气息。赵氏尊者出手攻击刀河王，一遭灭杀，而刀河王的躯体也已完全湮灭。这刀河王的羽翼可是价值连城的至宝啊！祖神教有令，传承者之间严禁抢夺行为。刀河王已死，他便是无主之物。精灵理应失效，怎么会？宝物怎么飞进去了？不可能！刀河王还活着。是刀主。赵氏尊者微微敬礼。岛主，在我教中里刺杀传承者，即使通过逆转时空手段复活，我族神教也必将继续追杀，至死方休。岛主，怎么可能？他看起来毫发无伤，难道有传说中的分身天赋？刀河王没死。都散去了，记住，刀河王为我族神教传承者，刺杀他必将受到族神教灭杀。从未见过祖神教如此重视一名传承者，要再次刺杀罗峰，只怕难上加难。一名宇宙尊者的代价，竟也无法伤到刀河王分毫。下一步，你可有对策？祖神教发布的追杀令，已令我妖族联盟成员胆寒，不敢妄动。恐怕现在只能等待时机。这枚眼中钉
事无语义第二形态。然而，我的名字早已传遍宇宙，分身天赋也在人前暴露，更成了3大巅峰族群刺杀的目标。此等提升还不足以自保，若要更快提升，最佳方法就是利用金角巨兽的天赋秘法，孕育出第3分身。祖神秘境作为宇宙最高等秘境，聚集着宇宙中最多的特殊生命。若能在此获取一名强大特殊生命的身体材料，第3分身便指日可待。祖神秘境看似瑰丽，实则是最危险的秘境之一。连宇宙之主都可能被困于此。你要是不慎被杀，必得不偿。我若一味规避凶险，等一族耳目再次找上门来，恐怕也只能任人摆布。而且在秘境之中，我已找到十分适合的特殊生命作为第3分身。好强的吞噬之力！此地果然凶险，相较而言，这里却安静无比。是宝物。这颗晶球竟然与我魔杀分身的晶核产生了共鸣，而且它散溢而出的法则之力不断涌入我的晶核，这是为何？下方看似是一汪水池，但本源法则力量异常充沛，而且不断向上方的晶球汇聚。这种奇异现象下的造物，不会错的，是空间之心。空间之心？空间之心蕴含着丰富的空间法则能量，是需要经过漫长岁月，直至成体形态才能积累而成的。而且魔杀分身擅长空间法则，它的能量会涌入你的晶核，说明你们相性极佳。空间之心为我所有，你休想觊觎！靠近的无声无息，这名异族至少是宇宙尊者级别的实力。灵魂竟然不受丝毫影响，那便只好陨落于此。你要杀人夺宝，就别怪我自爆了。你应该知道我在五彩云华掌控会有什么结果。如今，就算你成功自爆，也无法破坏我的神力保护。光脑损坏，无法散播信息。你唯一的生机已经没有了。你以为我就没有其他通讯手段吗？我的其他分身仍能用光脑发布信息，届时各族的超级强者都会知道空间之心的下落，而你势必留不住他。说，你想要什么？眼下敌我力量悬殊，又有空间之心的能量一直在涌入我的生命晶核，
先拖他一拖。我的生死被你一手控制，就算你给我什么宝物，恐怕等你得到空间之心，就会立即杀我。我又怎么信你？有什么交换条件？你提。让我想想。我没有夺得那空间之心的野心，但是我也不想陨落。可现在，我不知道怎么才能信你不杀我。好，既然这样，空间裂缝消失了，成体了，终于成体了！3000纪元了，不枉我每天过来扫荡一次。空间之心是我的。怎么回事？不！他的能量耗尽了，看样子是回光返照，最后的光芒了。难道是先破灭后新生？你看着那空间之心吧，我就不奉陪了。走了就走了，反正空间之心已经成体，就算他通知谁来，也根本来不及了。不可能，空间之心怎会无故碎裂？难道是那可恶的传承者冲进了五彩晕华，引起了特殊反应？就算他冲进五彩晕华，可那已经是空间裂隙消失。空间之心完全成体之后的事了，怎么会碎？怎么会碎？你用拖延战术把空间之心积蓄的能量全部吸收，你谋杀分身的力量已达到100倍剑主之力。要知道，你的金角分身也只有10倍呢。不只是力量，我也由此领悟到了新的天赋秘法——玉。坐稳了。在半径1万公里的领域内，我能够瞬间化身为上万公里的空间，随后便可出现在该领域内的任何位置。现在，我们总算能回归原来的计划，寻找第3分身。出发！此处名为九幽时空，是我此行的目标，世界树的所在地。若世界树能作为第3分身，拥有3大优势。其一是掌控时空的天赋能力，其二是其巨大体积能储存巨量神力，三是能强化神国，避免外敌入侵。
只是这座岛屿的植物生命攻击性极强，这第一步必须先设法避过他们的警戒，来到世界树面前。太慢了，近一点，近一点，近一点，已经这么近了，近一点，近一点，再近一点。竟然没有落叶，没办法，不能捡，只能抢了。摔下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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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摔下来！可恶的外族！这么强，竟然未及反抗就被杀死。这棵世界树虽然只有戒除级，但已经有了封王的水准。仅凭魔杀分身尚不足以抗衡，我必须借助外物。这颗火神元晶能炸死封侯不朽，那棵世界树也就戒除级。而且也没法燃烧神体，肯定挡不住。杀！是外族误毁我职业。天意材料已到手，走。周围时空仿佛凝固了一般，完全动不了。难道？父亲，让我亲自杀了他！胆敢杀我此尊者，杀无赦！七七好惨哦，跳了那么多叶子。七七，要不是父亲，那一族可就逃跑喽。小七，那一族逃跑手段的确很厉害，瞬移消失都不引起空间特殊波动。若是让这一族逃掉，就很难再找到他。他既然伤你，我便帮你惩罚他，难道不好吗？不好！那你就好好努力，像你大哥他们成为不朽，就不怕那些异族了。一定是最强世界树。听闻他与宇宙尊者的等级达到了宇宙之主的战力，鼓起一阵风，便能将我分身灭杀。那世界树肯定警惕起来。那我怎么办？最强世界树，你那等身份何必跟我过不去？一两片枝叶，连九牛一毛都算不上。你出手，不是掉价吗？但接连2次失利，我已对最强世界树的攻击方式有了一定了解。此次我另做安排，当不会再有疏失。